这才是无良商家的祖师爷。小羊骨套上牛大骨，骨肉比例夸张到了9比0.5，就连牛排也暗藏玄机。2两半的牛排搭配10斤重的秤砣，再滴上几滴过期的隐形药水，摇身一变就成了号称含铁量100%的补铁神品。隔夜的烤鸡到了他手里，经过一番天花乱坠的营销包装，瞬间升级为贵妇鸡，身价直接翻倍。秃鹫在奸商领域堪称天花板级别的存在，趁着食物短缺的当口，他毫无底线的疯狂哄抬物价。无论是腰缠万贯的富豪，还是辛苦营生的小商贩，只要踏入他的店铺，眨眼间就可能被搜刮的身无分文。然而，秃鹫今天偏偏遇到了专治各种不服的啄木鸟，即便身上仅有5元巨款，他也信心爆棚，铁了心要在秃鹫这儿实现零元购。一走进店铺，伍迪便开启疯狂采购模式。老秃鹫头一回碰到如此豪爽的顾客，满心欢喜的以为能大赚一笔，可到了结账之时，伍迪竟淡定自若，摆明了想零元购，想在老秃鹫这儿白吃白拿，那简直是天方夜谭。所以秃鹫立刻以单身30年练就的手速算起账来。然而，当账单一出，他才发现伍迪挑选的全是廉价商品，但对于奸商的他来说，修改账单不过是小菜一碟。当即滴上隐形墨水，硬生生把打折后的价格抹成了原价，而且服务态度恶劣至极。伍迪可不会惯着他这一套，当即从裤裆里掏出一个100元硬币，反手就盖在老秃鹫的手上。这一举动虽说伤害性不大，可侮辱性却极强。这一下彻底把老秃鹫给激怒了，毕竟还从来没人敢在他店里如此明目张胆的白嫖。老秃鹫怒不可遏，当即揪住伍迪的7寸，一把将其狠狠扔出店外。谁能想到，伍迪被扔出去后竟又反弹回来，好巧不巧碰到了隐形药水瓶，几滴药水洒落，伍迪的身体竟渐渐变得透明。这一幕可把老秃鹫吓得不轻，本想着赚钱，这一下却感觉像是闹出了人命。一想到可能面临的后果，老秃鹫胆战心惊，心一横，索性一不做二不休，拿起扫帚就将伍迪看似七零八落的身体扫进了地下室，然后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继续招呼生意。苏醒过来的伍迪这才猛地发现自己身体变得残缺不全，瞬间气得怒发冲冠，接着毫不犹豫地挽起袖子，准备找秃鹫好好算账。而此时的秃鹫愈发嚣张，为了谋取更多暴利，居然往肉肠里注入空气。伍迪哪能对此坐视不管，他二话不说，直接吞下1罐黑豆，紧接着化身加特林，对准秃鹫就是一阵突突。正在弄虚作假的秃鹫猝不及防，下一秒便两眼一黑。为了进一步整治老秃鹫，伍迪将隐形药水涂满全身，效果立竿见影，就连他那快要生锈的脑子也滴上了几滴。一切准备妥当后，伍迪便展开反击。还不等秃鹫搞清状况，眼前的蛋糕就开始一点点消失。他本想上前挽回损失，结果脸上被糊了个结结实实。不仅如此，2个玩偶还在他脑袋上跳起了探戈。这一幕极具讽刺意味，更是把老秃鹫气得七窍生烟。他恼羞成怒，立刻紧追伍迪。可他惹上的可是动画界有一席之地的啄木鸟，总有1000万种办法来收拾他。这不，下一秒伍迪扮成阿飘，当场就把老秃鹫吓得2腿发软。好在隐身药水很快过期，伍迪也因此而暴露。秃鹫见状，立刻拆穿了他的把戏。见势不妙的伍迪，下一秒撒腿开溜。接着他又利用药水将自己隐身，不出意外，秃鹫扑了个空，气得挥舞着菜刀一阵乱砍，却砍了个寂寞。于是他照葫芦画瓢，也给自己滴了几滴隐形药水，身体瞬间消失。就这样，他们争斗演变成了一场荒诞的道具大战，整个超市被搅得乌烟瘴气。最终，伍迪巧妙地将老秃鹫引入冷冻室，仅经过2秒半的超低温速冻，这位无良奸商就变成了一座冰雕，被摆上了廉价商品区。而伍迪则在超市里光明正大地完成了一场零元购，实实在在地给这位黑心老板上了一课。